大家好，我是李船长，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一条船呢，它漂洋过海的航行呢，它动力就来源于船舶的发动机，就是主机。而实际上在整个机舱除了这个核心设备之外呢，还有其他众多的设备也在同时运转着。那么对于关键设备的关键部件，一般在船上都有其备品，也就是说你坏了马上更换就可以使用，也不耽误事儿。可是呢，这个绝不意味着每一个零部件都要有一套备用的，它不可能做得到，对吧？那么当一些个非关键性、非精密的部件坏掉了，需要更换或者维修，甚至于有时你要重新制作一个临时的替代品，那这个在机舱的日常维修保养工作中呢是经常出现的。那么要达到这个目的呢，你除了要具有娴熟的技术之外呢，还有必备的原材料，另外工具也是绝对不可或缺的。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那么这个器指的就是工具。那行吧，咱就一块儿到机舱的工作间去看一看这些工具。进控制室要脱鞋，他为什么要脱鞋？难道安排了几个小姐姐给咱捏脚吗？估计没戏啊，抠脚大汉可能有几个。我们看前面有两个大玻璃，咱们就看看这个大玻璃怎么回事。从这儿能看到主机，看到了这两个大玻璃，感觉它还挺隔音的，隔音隔热。那这就是主机，这些大管子大家看到了，就是排烟总管。那么工作间呢，就是在这个门，从这个门进去就是了。先从这个小玻璃张望一下，看起来就是个小型车间是不是？禁止进入，经核准的人员才能进入。那我就经过核准了谁给核准的呢？李船长他给核准的，所以咱进来没问题。慢慢看，就是个小型车间，咱逐一的去看到底都有什么工具。那这个区域就是烧焊电焊的区域。电焊时需关闭 ICCP 和 MGPS， 就说你烧焊的时候得把那个 ICCP 和 MGPS 这个两个设备呢给它关闭。那这个就是电焊机咯，它用电是380伏的，这个电焊机。那这边就是它的电缆。当然了，这是在工作间的这个电焊机在全船各处，包括机舱、包括甲板，都有它可以接那个焊枪的地方。那它旁边的这个，看这台机器嘛，叫等离子切割机。等离子切割机它就是切割用的咯。在这个看这个大平板上面就给它切那个什么钢管铜管都可以切成各式各样的钢板的什么的。这还有个台钳，等离子切割机。那这边它的旁边这边大家看这个 unit 嘛，这边还有它是气焊和气割，它用的是这个氧气和乙炔来进行气割，来进行这个气焊。再看这个面罩也是这个 unit 的。我这个绝对不是给这个 unit 做广告做业配你想想看，谁们家没事干买氧气乙炔干什么用对吧？就这道理。那这个工作区域是二管轮的工作区域。为什么是二管轮的工作区域呢？大家看这一台设备，这个它是干什么用的呢？它是测试发电机的高压油泵用的。那发电机就是二管轮负责的了，所以这个区域呢就是它的一个工作区域。我看地上这两个黑乎乎的，这两个就是发电机的高压油泵。那它的旁边有一个小库房，咱们进去看看。这个就是看有一种到了这个加仓库的这感觉是吧？都是这货架子。你看这边这个 shackle 各式各样的，大小不一，形状各异，还有编号嘞，还有这样的。反正机舱有很多这种奇奇怪怪的东西。这边这是法兰吧，应该是法兰是吧？
这边还有钢板，看这钢板好厚啊，可以打造各种不同的护甲。这就是铁丝、铜丝了，挂在那里。这边还有一大排的大抽屉，那里边都肯定各种备品了，奇怪的东西。你看这个，这什么呢？这是干什么用的？哎，这个，哎，这边有个小盒子，看着不错啊，打开看看。一个表，好像是一个比较精密的啊，一个什么呀？这是看不懂，它不定用在哪地方了，只是我们不知道而已。我们也没有必要去知道，太多了，琐琐碎碎的也背不下来。反正就一个表就对了，布尔的放进去。这边还有啊，大抽屉啊，都有编号的。哎，加仓库。这个是一个手动的葫芦，就起重用的，起重用的葫芦啊，有大钩子。这边还好几个了，好多。好，那我们出去了啊，这个接着看工作间。这个是就是他给他提供电力的分电盘，看到吧？分电盘就是给这个工作间提供电力的。那旁边的这个是排风扇，看到了吧？排风扇，这排风扇干什么用的？你比如说你在这边烧焊，气割啊什么的，完了之后它肯定会产生大量的烟雾啊、热量啊什么，然后你把排风扇开启，它就排走了。你如果不排这些烟的话呢，我们看那边有一个探头，火警的烟雾探测的一个探头，那就会报警啊。所以呢，你在烧焊啊，在这个切割的时候呢，要把这个排风扇给它打开。它下边还有一个也是个切割机，小型的小可移动式的，这个很普通的一个切割机，没什么。那这边就是各式小工具啦，扳手哈、钳子什么的都是挂在这里，哎，摆放整齐。这个一般我们家里的那个工作间不也是这样放的吗？对吧？那上面这个就是梅花扳手，梅花扳手。那这个呢，看上面是梅花，下边是开口，所以叫梅花开口扳手。这边还有钳子啊，什么乱七八糟的工具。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左轮手枪。哎，这个有意思啊，这可以打僵尸，这个看到了吧？第一人称射击。哎呦，出来，开2枪。这不知道干什么的，好像是，你就拿它当手枪用吧。这还有剪刀啊什么的，大扳子、小扳子，看这大扳子很大哦，很重哦。梅花开口扳手，你看它上面都有编号的，不是编号都有型号的，对吧？拿哪个，人家老师傅，人家不用看啊，人家你说哪一号，他直接就拿，我这不行。这还有这个歪的扳子，这叫什么？梅花歪扳子，多难听啊！这名字不知道叫什么，反正就是工具吧，啊，都是工具，特殊工具。开口扳手，这边就是套筒了，这个我认识的套筒扳手。那它应该是和这边的这个相匹配的，对吧？把它你看放在里边，这个有点小。放到这边啊，这样就套筒扳手就可以拧螺丝啊什么的。这边就是垫片了，一大堆垫片、垫圈啊什么的，反正都是工具类的吧，小工具类的都归好类了。这个盒子里边，这就是内六角了，是内六角吧？也是大小不一。那边那就是小垫片、小垫圈了。哦，是这样储存的，不是堆在一起。这下边就是螺丝啊、螺母啊、螺栓，就这些。这边还有个小柜子，那里边同样了，也是就是一些小备品喽。哎，这是个什么装备？这叫什么呢？这叫看着那么眼熟呢，叫什么？
雨水钳是吗？我忘掉了，反正歪歪的。这好像我们家也有，从来没用过。我特别喜欢收藏工具，但是好多都不知道干什么。那这个就是车床了啊！你看下边还有防滑的这个木垫儿，这就是车床。那么我刚才说的，做一些个简单的工具，做一些个简单的备品啊什么的，应该都是这个车床起到了非常大的作用。这个车床不是数控的，它应该是这个人工叫什么？人控的，不是数字控制的这种。要数字控制那种，估计要持证上岗了，要经过特殊的培训了。那这几个扳手，这个旋钮，什么 NL 什么的，这是什么 XY。我想起来以前船上啊，认识一个铜匠师傅，手特别巧，他给自己啊用这个车床做了一个龙头拐杖，用木头车出来的。大家看这个，它上面看这个罩子嘛，这个不错，这个它是强制保护，你把这个罩子啊必须要拉下来它才能启动，你通上电之后，你把罩子这样掀开，它是不会动作的，你只有把它拉下来，它才能这个运转，强制保护，这个不错。反正我对这个车床这个挺感兴趣，这个可是呢一直也没有机会去学啊，没有时间去学，以后慢慢学，争取呢咱也掌握一定的这个技艺，掌握一定的技巧，对吧？咱自己也用它车东西，比如说车一条船出来，有没有这种可能性我也不知道，以后慢慢再研究吧，挺好玩的这个东西啊，是吧？车床，这个车床应该很贵啊，我觉得啊，我觉得这个应该怎么也得10万块人民币以上吧，不知道，反正不便宜。那车床的上边呢有个天车，大家看还带轨道啊。那这个天车呢，就是有些重的东西啊，我们通过这个呢轨道呢，就把它吊送到工作间的不同的地方，省得搬来搬去的，怪重的。它就是起这个作用的。车床的旁边，这个就是台钻，这个好像没有什么太多技巧吧，就钻孔用的呗。打眼钻孔用的，这个就是台钻，用不同的那个什么，不同的这个钻头。那它的旁边这个就是一个电磨机，大家看这个砂轮，当然这个砂轮有不同的粗细，不同的力度，那不叫力度，那叫什么？反正不同粗细吧，好像是吧？就能够打磨呀、抛光啊，就用它。那它的旁边还有一个独特的一个设备，这个设备啊是专门用于主机油头测试用的。那这个工作区域呢，就是大管轮的工作区域，用它来测试主机的油头。这边有个箱子，主机油头备品。这边还有个大箱子，我们打开看一看。看这里边嘛，这里边都是测试好的，用它测试好之后就摆在这个大箱子里边。工作间呢还有一部空调，这个空调是独立的，它是专门用于工作间的一个空调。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船上的工作间，你看到这里很多设备嘛，我其实最感兴趣的呀还是这台车床。我打算就是照着这个啊，我退休之后我也买一台，买一台之后就没事车东西。现在没戏，现在媳妇儿不让买，她说我浪费钱，不务正业。那行吧，咱们这期啊就聊到这里了，我看时间也不短了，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下期再见。